欢迎回来，麻辣下午茶。大家看到前面这个 Iron Man 这种很帅气的、很帅气的姿势，就知道我们今天要来看一个非常不一样的收集品哈。那喜欢收集的朋友呢，有人喜欢收集邮票，有人喜欢收集钱币，也有人喜欢收集酒。可是我们今天特别请到一位朋友来到我们的节目当中，他们要跟我们分享他非常不一样的收集，就是玩具。那我们这位朋友 Peter， 欢迎来到我们节目当中。对，我们这边看到好多的玩具。那怎么会一开始想要收集玩具呢？这么不一样的一个兴趣。我一开始喜欢收集玩具，是因为当年小时候在台湾，其实看到很多很多的玩具，包括日本进口的、美国进口的。可是经济状况其实不允许买这么多的玩具，所以往往你都是只能站在玩具店门口瞻望它而已。那因为长大之后，尤其是今天来到美国之后，开始你可以接触到这么多玩具，而且经济能力又允许去买一些这种东西的情况下，所以我开始买一些以前喜欢的玩具，然后当作收藏。OK， 等于是圆一个孩提时的梦想，就是对，没错。对，那像亚洲的玩具跟美国的玩具都不太一样哈，那它是有什么不同种类的分别呢 ？OK， 亚洲其实喜欢的玩具跟美国不一样的情况在于，亚洲比较喜欢size 稍微小一点点，可是相对他要的精细度也是非常高的。比如说像你现在看到的这个 Bumblebee 跟 Audemars Piguet， 甚至这个 Beebrick， 这些都是比较属于比较小一点的 size， 可是这亚洲市场非常非常火红。对，那美国喜欢是一些比较大的东西，因为毕竟居住环境的不同，亚洲的居住环境稍微小一点，所以大家其实是摆很多小的东西在桌面上。美国因为居住环境大，所以大家都买这种像雕像类的东西展示在自己的家中，这是比较不一样的地方，比较大型的就是。对，那其实很多我之前也听说人家说买玩具其实也是一种投资，因为它有些玩具是会增值的，对不对？啊，是，没有错。那像你今天我们这边看到这些，就是说这些都是限量的吗？基本上来讲，通通都是。我可以大概跟你介绍一下，比如说，因为我这次也带了一些新的跟旧的东西来。比如说以新的产品来讲，像这个是新的产品，才刚刚出来。可是这个我估计它到万圣节的时候，它价钱会飙涨。然后以钢铁的系列，钢铁当然是常卖的产品。那要看玩具公司做的，那这家公司做的产品是非常精细的，所以它的增值空间非常强，或是你可以看他的 face， 对，他的脸是做的非常精细的。OK， 所以像这类产品是非常非常有增值空间的，这支也是新的。OK， 那你说如果说旧的产品的话，像这支产品大概差不多是六七年前出的，那当时出的价钱大概是可以讲价钱吗？可以，对，当初出的价钱差不多$400左右，那这支目前已经涨到$2000多。OK， 对，那你当时是要以怎么样的情况去知道什么东西是会增值的呢？第一个是经验，第二个是你要知道所有的 fans 他们喜欢什么样的东西，包括出产的公司跟他的做工，以及他如果是限量的话，你要看他的限量的数量，去做评估。那你总共就是这样子下来收集的，你收集玩具的这个时间大概已经多长？我其实从开始收就是开始做的。做生意做到现在已经17年。所以你自己除了收集之外，你自己平常的工作也是在做这一行的，就是了。是。OK， 那你自己收集，我们不讲，就是说来贩卖的部分，自己的收集品大概有多少？无法估计这么多。对，因为本身也是因为自己做这个行业的关系，所以你看到很喜欢的就会留，看到很喜欢就会留，所以其实留的非常非常多。对，可是我主要自己在收，还是比较属于雕像类的。雕像类。那这些东西体积这么大，你都放在什么地方？基本上家里或者是公司。那其实还有很多是没有开封的，放在仓库里面。所以你家里应该是非常非常的精彩，如果走进去满满的都是玩具嘛。对。OK， 那这么多的玩具，你会觉得说什么样类型是你最喜欢的，个人最喜欢的？你说的类型是，就是说你自己有没有哪一方面的玩具是你特别喜欢的？其实我自己最喜欢的其实是雕像类跟12寸可动。这也是现在市场上面最主流的两个 category。对，因为它的东西做得大，虽然说它单价高，可是它的精细度做得好。对，因为收藏都有阶段性的，很多人一开始收可能只是收
所谓的 action figures，、嗯、就是 action figures 是可动人形，大概都是这么大，六寸高、嗯。可是，action figure 它价钱比较便宜，可是它的精细度就没有这么的高。嗯、对，那你慢慢收，你会一直想要收更好的东西嘛？嗯、所以你收到后面，你就会选择像雕像类或是十二寸新的十二寸、嗯、这种类型，因为他们做的非常精细。嗯OK， 哇，那今天真的是又看到很多新的东西哈。那我们先休息一下，我们等一下再请 Peter 回来跟我们一个一个介绍他这些限量的玩具有些什么。我们休息一下，马上回来。